挪威真的有森林吗？真的，500没有骗人。不光有，还是迷雾的森林。走在森林的小路上，空气充满了宁静。披着露珠的小红果被森林环抱的半山腰，是挪威人生活的村庄。森林多，空气好，奈何人太少。小住1周最好，常住平添烦恼。没有美食美酒，想念妻儿老小，还见不着二牛的表妹。我再给大家做一个小广告啊，给大家做个小广告。这个叫羊胎素面霜啊 ，Made in Australia， 就看见了吗？这个是我卖的所有的品里边，就护肤品里边，我没见过任何一款产品能跟它抗衡的。就在我某其他的平台里边，那么多竞争的情况下，跟这个东西都是断崖式领先的。它跟第2名里边，那第2名根本就连它的尾灯都看不见。它这个性价比已经达到了这种非常炸裂的地步。它这个是年龄大一点的人用的，比方说30岁啊、40岁啊、50岁啊、60岁这个年龄的。不管是男同志还是女同志，你的皮肤呢开始暗沉了，没有光泽了，皮肤呢有点耷了，有点垮。你试试你那个800、600块钱一瓶，什么莱博尼、什么法尔曼，乱七八糟的，你把那个东西扔一边去，你试上1个月，你会爱上的东西就是这款叫羊胎素面霜。它最大的特点是什么？它是那种特别细腻、特别丝滑，它抹到脸上一点都不油，又好推开啊，脸上涂一涂，揉一揉，抹一抹。这个叫高级货里边的高级货。这个面霜为什么卖的这么多呢？一个单链接卖了43万5千单了，其实一共都已经卖了50、60万单了。这个东西99块钱一瓶，堪比大牌。你对你的皮肤容颜超级在意的，但是你又不想花很多钱的人，你就一定要买这款东西。这个东西是那种，我觉得你买过一回啊，你会那种印象极其深刻，一定会来复购、再复购的。而有人说我有钱，我都是用那种莱博尼、用法尔曼、用海蓝之谜的，我一瓶都2、3千，不要紧的大哥，我让你看看什么叫高级货啊！大家看看这里边的感觉，什么叫慕斯蛋糕一样的这种感觉，自己看着会没有？就是那种脸上抹完之后不油腻，香味呢不是那种让人觉得很恶心的那种香味，就是那种淡淡的清新的那种感觉。到这个秋天的时候，人手都要用一款面霜嘛，有人愿意用那种贵的面霜啊，都用那1、2千的，我觉得没必要。你可以试试咱这款来自澳大利亚原装正品的香纳洛尔家的面霜，平时用高级货的就用它啊，来自澳大利亚原装正品假1赔10的羊胎素面霜 ，Made in Australia。眼前的这片小村落就是挪威的弗洛姆了。挪威人管这里叫 City， 让我想不明白的是，这里的居民只有400人，叫村子不好吗？不过想想，首都奥斯陆96万人，第2大城市贝尔根28万人，第4大城市斯塔万格10万人，他们爱怎么叫就怎么叫吧。这里是爱鱼兰峡湾的尽头，每年有45万的游客会来这里坐船和火车。我在城里逛悠了半个小时，也没见着个人，不过这路面很干净。一群绵羊发疯地向我跑来，原来是他们发现了我这个外国人。我没有好吃的给他们，他们又一个个的失望地离开。河对面的红房子是这里的学校，看起来不大，设施也比较简单，不过能有几个学生的。4个人向我走来，仔细想了想，这可是整个城市1%的人口啊！哎，这羊比人多，河比路宽，苹果落一地也没人要。二牛的挪威表妹这一集我是打死也给你们找不着了。好了，收工吧。